大家都醉了，大家都昏倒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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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有一条江哎，来跳江好了。啊噜噜噜，阿罗哈！帅哥，你不是三闾大夫吗？耽误一下时间哦。没钱。哎呀，不要这样嘛！你先拿这一下，你拿这一下，你拿这一下啦，你拿着，拿啦。好啦，我拿。耶！我是那个还在就学的学生呢。我们学院专门学设计的啊，这个包包我们自己做的呢，我们系上学生自己设计的啊，你要支持一下，一个才300块。你是渔夫吧？不是啊，我们小书生最大的梦想就是在那个楚国市场开一家分店啊，就讲嘿拜托你大哥，你完成我们微薄的梦想，就出一点钱嘛。你给我去钓鱼。我是卖包包的，不是渔夫。你怎么把包包丢地上了呢？来，你拿着。我就是因为这些包包才会被国家赶出来的。海草，众亲们，为什么我们国家的国库一天比一天空虚了呢？一定是税真的不够多啦，课税！就叫你们不要再买包包了嘛！我想，问题不是出在这里啦。流放他！我想，你就还是我的宝啊！你看，就是因为你没有跟人家一起买包包啊，被流放啊，应该啊，这叫做与世推移，你有听有无？人啉酒你就啉酒，人买包包你就买包包，唔就无代志吗？你大，不要吵了啦，我不会买的。不管你再怎么讲到马上变南瓜，李俊怡变下巴，我就是不会跟大家一起堕落的。你这个没有爱心的人，我小小的心就这样被你击碎了啊！像这样，还可以笑，你是渔夫不是这样我各位起老爸老母当初买这渔船还有鱼竿的贷款没有付啊，没良心算了，你这个穷人，我来找。水好脏哦，洗脚脚，变干净咯，洗毛毛。干我的钱包！